那这一对英国夫妻，他挑战11天，他们全都住在同一个饭店里面，每一天11天，坏好坏满。不过就在他们挑战到一半的时候呢，竟然有人出现在房间里面。这个人是谁呢？这个人是。Hello, ladies and gentlemen, 我是墨镜哥。看了片片，暂时不讲我的有个缺德，欢迎收看今天上小新闻。今天5月17号 ，Number 5，25岁少妇。连生5胎，婆婆竟吃避孕药。在印尼那边呢，有一个医护人员在一段影片当中分享了自己的所见所闻。他看到一个25岁的孕妇来医院里面产检，那这个呢，已经是他的第5胎了。第五胎？他才25岁，这怎样？当生小孩不会痛？当生小孩像下蛋一样，是不是狂生？那这医护人员呢，就关心他，问他说：“这个你真的想生吗？怎么都不吃避孕药啊？在你生你不累吗？不辛苦吗？”那对方回应：“因为婆婆说不可以吃避孕药，吃了就不漂亮了。”我靠，这个你怎么会相信？还有这个婆婆怎么想得出这个理由去骗她媳妇？而且这个女人说啊，她第四胎生出来的时候呢，小孩才刚满1岁，结果马上第五胎就出来了。我开始有点怀疑，其实他们家境可能。我在想他们家是不是那种爆干有钱的，生小孩还养还照顾，这样子一生你婆婆就算她骗你好了，骗你要生孩子好了，她难道不觉得养孩子很有压力吗？孩子那个婆婆真的太恶毒太邪恶了，觉得说哈哈没关系啦，我就是要抱孙啦，反正养的又不是我，我又不会出钱。后来如果真的这种婆婆，那真的是把打死算了。后来这个怀孕的女子表示，她说啊，婆婆跟她说吃避孕药会不漂亮是他们传承下来的习俗。我也听过有个习俗，就是拔狮子鬃毛可以治秃头。那荧幕前面的如果有人有秃头的话，啊，要不要去参考一下？公厕卫生纸狂抽，真的是有够像小偷。有时候我们在外面公厕上厕所时啊，在很急的时候呢，会看的其实不是干不干净，而是有没有卫生纸啊，便便都已经在门口了，你还在想脏不脏？我想大家这时候应该是没有心情去考虑这个，对吧？不过啊，有些愿意放卫生在公厕里面的呢，其实是很有良心的。我有听过许多案例，是有人太善良，把自己没用到的卫生纸呢，就放在公厕里面，留给下一个需要的人。有些公厕是不会有附卫生纸的啊，应该大家都有这样的经验吧？就是公厕里面的不一定有卫生纸。那既然有人很有良心，那就一定有人很没良心。事件呢，就发生在我们的西台湾中国重庆的公厕啊，那边呢有一个缺德大妈，搞到公厕里面呢，没有半张卫生纸。有一个影片是一个大妈狂抽卫生纸回家用，影片被放到网络上面之后呢，就相关的人员呢跳出来表示说啊，其实每天补充在公厕里面的卫生纸是够的，但就是因为有很多北汽会来这边干卫生纸，所以又变得不够用。而且呢，有些人拿不是一时一时抽个10张，是一次给你抽走100多张，狂抽10分钟。之前我们用滚筒式的，就这样子给他抽到整卷没有。我现在给他变成一张张抽的，也能被抽光。我靠！这个语气呢，跟旁白呢，是我在模拟。如果我是当事人，自己旁白出来的啊。如果我是那边公家单位的人，负责补充卫生纸的，我一定心里面干爆。你家到底是有多穷？穷到要去干公车的卫生纸？缺了没品，又没水准，是怎样？你是想靠卫生纸财富自由是不是？你这个素质真是持续让人觉得堪忧啊。Number 3，夫妻订房体验马拉松式坏坏。在英国呢，有一对夫妻出国玩时啊，就决定来挑战一下所谓的坏坏马拉松。什么是坏坏马拉松呢？顾名思义就是天天都在坏，早中晚坏坏，连续狂坏坏好几天。那这一对英国夫妻，他挑战11天，他们全都住在同一个饭店里面，每一天11天，坏好坏满。不过就在他们挑战到一半的时候呢，竟然有人出现在房间里面。这个人是谁呢？这个人是饭店里面的一位员工。夫妻发现他的时候呢，发现啊，这个员工好像也拿着手机在偷拍。当然啦，这对夫妻就整个压起来了，报警，非常之不爽。不过饭店员工却说是因为夫妻俩喝醉太吵，所以饭店才报警。所以现在是各说各话是不是？那到底谁讲的才是对的嘞？饭店员工讲的呢，可能也不无可能哦，要不然怎么坏坏的时候都没感觉到旁边有人在拿手机拍呢？好，有可能，好了，有可能是对战况太激烈太陶醉了，所以旁边的动静呢就会没有办法那么及时的注意到。不管怎么样，就算是他们太吵，但应该也不可以直接进来然后就拿手机拍吧。但更瞎的是呢，这夫妻退房去其他饭店继续坏坏，然后这件事情呢好像就没事这样子。这一退是不是坏上瘾？只要能够持续找到新战场，那中间发生插曲啊无所谓啊。如果真的是这样子呢，我只能够打从心里面佩服他们那个像超级赛亚人对战斗的渴望，打从心里面佩服他们有这么强的战斗力。Number 2
郑州女大生翻墙和男友约会，害同校6000人惨被隔离。我相信在台湾现在疫情状况下，一定有一堆确诊的白烂到处跑来跑去不隔离的啊，就是已经快筛出阳性了，但就是没去 PCR 啊，然后呢没有收到隔离通知书，但就是就算收到隔离通知也不隔离那一种。台湾的天性啊，我相信很多人都懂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我都是台湾人，我们是很了解彼此的啊。台湾现在太多这种人了，抓不胜抓。不过呢，你胆敢在我们的西台湾大中国搞这个，你试试啊？还真的有台湾的大学生试试了，最终呢就是被全校，我猜应该是全校翻白眼了。在中国强力清零的状态下，每个确诊者都是胆战心惊，但偏偏在中国的郑州大学，有个女学生因为太想跟男朋友见面了，所以偷偷的翻墙跑出去找男朋友约会，结果人生就是这么大起大落。她回到学校之后呢，确诊啊，确诊之后怎么样？没错，就是全校6000多人陪她一起陪葬，通通抓去隔离。这个如果放在台湾，肉搜是必须的啊，基本礼节，这是我们对于这一个害群之马基本的尊重。那我相信呢，他这个人如果被抓到之后呢，一定会被各种的攻击，言语上面的攻击。虽然说墨镜哥觉得这样不好，不鼓励，但是我觉得这样的事情呢是很难避免的啊，要不然真的会很多人咽不下这口气啊，莫名其妙啊，我就没干嘛，莫名其妙突然被隔离，就因为这个王八蛋。老子约好明天要跟女朋友坏到底，宅一整天狂打，打什么东西？打 PS 版打电动，不要想太多。结果咖喱见不到女友，我靠！是不想到这边就感冒。不过从这里来看的话，就知道中国强制清零政策是很糟糕的，重症率呢真的也算越来越低了。但中共呢就像是惊弓之鸟，稍有风吹草动呢，就整个像四面楚歌一样，开始各种大动作抓捕隔离，然后一个一个抓来验，再一个一个抓去关，太辛苦啦。共存我觉得才是最后面的解方，要不然你想哈，全世界大部分国家呢都在往共存迈进，那当你开放国境的时候呢，其他国家那些染疫过的啦，或者是从其他国家来的啊，不知道有没有染疫的，就算你有隔离好了，万一又有一个什么万一没有搞好，然后又稍微感染了几个你们中国的人民，那是不是又要这样子无尽循环的做这些大动作的封城啦、清洁消毒啊、快筛啊、隔离啊什么的，这感觉是永无止境啊。那人民的生活就感觉永远没有回到可以完全正常那一天啊，可能3不5时啊、突然又有一个漏网之鱼，然后又全程戒备，3不5时给他封一下，我靠，这日子怎么过啊？能不能中国烂是烂在共产党，但是对于中国人还是很有好感，特别是多看了一些这种比较温暖的新闻之后，在中国啊，许多人投入外送产业，因为呢，在中国外送这一块来说，真的做得比台湾还要大，那整个规模呢也更不错，竞争者也多，不像台湾差不多啊，虽然说其他小家，但就差不多两个大家的在那边搞。那这个新闻呢，就跟一个很暖的中国外送员有关。有一次呢，这个外送员在送餐到一个大姐那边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大姐的脚不太方便，感觉行动有困难。那这个外送员看到之后呢，就想了一下，他决定陪这个大姐吃饭，等她吃完饭之后呢，再帮她把垃圾给带出去。同时呢，他也号召了更多的外送员去做这件事情。后来只要外送员看到他的单啊，都会先暂停接单，就是呢其他单不接了。大家呢就想尽办法的多陪这个大姐，陪他用餐，用餐完之后呢，再尽可能的顺手帮他把这个垃圾呢给带出去处理，让这个行动不便的大姐可以不用那么的辛苦。那你也知道的，外送员呢就是仰赖单量去赚钱，但接到大姐这个单的外送员啊，都没有人转单，反而都会停下手边的工作，然后服务眼前这个行动不便的大姐。那外送平台知道这件事情之后呢，也听说公司将来会颁发奖金给这一位发起这活动的外送员。不过我想呢，这外送员已经得到了比奖励更好的东西，那就是大家的尊敬，那就是大姐的爱。哦，天哪，真是看得太感动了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了。冲着这一台超级无敌的中央空调，暖度破表。今天这影片呢，值得你按一个大大的赞。那把订阅墨镜频道随便来不教会，那是一定要来教会干嘛？不知道啦。那我们这边再见了 ，See you tomorrow， 拜拜。